大家好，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开螺鲤的开饵方法。因为这个季节特别适合用来钓鲤鱼，很多钓友也是开不好螺鲤。今天就出一期视频给大家分享。首先螺鲤，我们1杯螺鲤，倒入满1杯。这个水的话，我们要加1杯半，就是半杯。这个时候我们拿来浸泡10分钟，一定要把这个颗粒给完全泡开。现在10分钟过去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已经完全泡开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加这个蓝介来调整状态。我们首先加1杯，如果太软的话，我们再加一点点。现在我们用慢慢来调整。如果喜欢钓硬一点的钓友，可以加多一点点。我个人是喜欢加这么多，刚刚好。就这样一个状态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揉打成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用一个1号的新关东来捏2个饵球给大家看一下。看看它的复勾性，还有它的雾化效果。很多钓友开这个螺鲤状态都不是很好，那是因为水比不对。随便这样水，它都钓不了。可以随便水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放到水下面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我们看一下，它的外面那一层是开始慢慢的雾化，这种特别适合用来钓鲤鱼，钓那些深水的位置，比如4、5米的位置。这种开饵方法一般可以守5、6分钟、7、8分钟都是可以，随便抖不会掉。大家觉得这种开饵方法实用，也可以收藏备用。钓不了的。